各位股东大家好，美股现在已经开盘了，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所关注的几只股票今天的表现。那么首先呢是特斯拉特斯拉今天微跌0.35%，其实对特斯拉而言基本可以叫没有波动。那么它今天的量化评级 3.23 分SA 的分析师给它的评级 2.5， 那么华尔街给它的评级 3.3 相比于后面两个评级，相比于其他的股票来说要稍微低一点。那么再来看一下苹果我之前抄底的苹果上个月赚的还不错，今天跌了 1.2%， 哎呀太好了我昨天的视频已经说了它跌到200我会抄底，还差8块钱大家加油努力如果跌到200我就卖出看跌期权，再来搞一次，那7月份的业绩指标我就完成了这个月还没有搞呢上个月搞了一次。那么苹果的量化评级 3.3 分只是华尔街分析师对它的评级要稍微高一点 3.9 算比较高的了。那么接下来依次来一个一个看对了，这个是我天天都会使用的 Seeking Alpha 一个专业的投资工具和论坛。那么它其实功能非常强大，我目前其实只用了它核心的一些功能，可能还有很多的，比如说它的这些这么多功能我都没有用过太多了，我也用不过来呀。那如果大家不知道怎么用我可以简单介绍一下。比如说现在这是特斯拉的股票，点进来放到这里，这个 Rating 是我天天都会看的。然后 Rating 上面有3个指标就像刚才看的一样，一个是量化评级，一个是 SA， 就是他们自己的分析师的独家的评级，另外一个是华尔街的分析师。那么你像特斯拉，比如说这里会每天更新截止到7月14号，也就是现在，它是一个持有的状态 3.23 分然后它之前每一天的量化评级的数据也都会告诉你。那么所以说，如果你的股票它的评级是 4.5 甚至 4.8 以上，那么就是一个强烈买入的信号。也就是说，如果你自己想买或者想卖的时候，你可以来参考一下这个非常客观的指标如果你不参考，只凭自己的判断的话，可能会举个例子，成功率 70% 或者更低。那么你参考了别人一个非常准确或者非常他经过大数据分析的得出来的这么一个指标的话，你的胜率就会提高到 80% 或者 90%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那么再看一下苹果苹果这里也是看一下它的 rating， 然后现在是 3.31 分也是一个持有它其实波动不太大。那所以呢，其实苹果就非常适合于我之前的卖出看跌期权的方式我每个月平均的收益有个 2% 2%，所以一年下来 20% 的收益是非常稳的，并且我是 sell put 卖出看跌期权，不是买正股我的胜率是非常高的，比你直接买正股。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在看一下，在这里选最近1个月你在这些地方抄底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你在这个顶部这214这个位置抄底怎么办？你现在是不是亏了，对吧？但是我呢，我在这些位置我之前3个月在这些位置卖出的180的看跌期权，但实际上它最低都没有跌到180它最低是207，你看见没有？那所以我的期权都稳稳的赚了这个权利金所以我现在的抄底的方式就是这样，选出我最关注的几只美股的大盘的股票，小的我不干然后以卖出看跌期权的方式，然后我决定卖出之前，我再来看一下 Seeking Alpha 对这个股票的评级如果它是 3.3 或者更高，那么我就可以操作了。如果它给出一个比较低的评级呢，你看之前其实是有的可能会有的，就你把时间拉长你看之前这个 rating 黄色的部分都是之前也有强烈买入的时候看见没有？苹果是有强烈买入的时候，在这个点位，这些位置其实很低嘛价格很低那所以就是 Seeking Alpha 其实对我的投资带来了非常大的帮助。那么它其实官方的也有一些优惠和活动有很多人不知道这个 Seeking Alpha 怎么去使用它或者注册你可以点击视频下面的那个链接，打开之后就会到这样一个页面它会告诉你有$30的一个优惠可以领取，然后呢你可以免费的试用可以免费试用，不用1分钱如果你试用觉得不喜欢，你可以取消试用1分钱不花。
那么把页面拉到最下面来，这里你可以点击开始试用，对吧？然后这里如果你有谷歌或者苹果账号，你可以点击就直接登录了，不用注册啊。如果没有啊，没有关系，你这里直接输入你的邮箱，输入一个密码，就直接创造一个新的账户，就登录成功了。那么后面呢，你就是绑定你的信用卡，直接不用支付哈，它只是绑定不支付。然后你可以免费试用7天啊，如果你觉得 OK， 那你可以接下来使用1年啊，它是按年订阅的。然后现在的价格呢是$299，优惠30之后变成269啊。很多人会觉得啊，这个269会不会有点贵哈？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大家，我上个月通过 Seeking Alpha 的量化评级，我抄底了2次苹果的股票，赚了$300多啊，并且我是卖出看跌期权的价格，行权价是180。啊，非常低的一个价格。如果我的行权价是190，那么我会赚$600，会翻1倍。因为我是一个比较厌恶风险的，我喜欢高胜率，所以我没有选择那种价格，我选的价格是非常低的啊，180。你看苹果最近一段时间，这里只有这个会跌到172，但是这个是很久之前了，看见没有？4月8号了。我是在这个时间点操作的，你看这里全部是200以上，对不对？连190都没有跌过，所以我那个期权的被行权的概率可能1%都不到。也就是说，我胜率99%啊！就算举到最极端的例子，苹果价格真的跌到180会怎么样？那我就以180的价格买入了啊，没有问题啊！因为苹果我长线持有啊，没有任何问题，180啊是没有风险的。你看这里，这是最近1年苹果的最低价多少？181啊，所以我以180买入有什么问题吗？我长线持有啊。如果大家对量化投资哈或者任何的工具的使用，包括 Seeking Alpha 的使用哈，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复制视频下面的那个我的微信哈或者电报，可以免费的咨询啊，可以联系我啊，大家拜拜。那欢迎关注我，记得点赞视频，我是美股狂人。